天下财经，欢迎回来。由中央广播电视总台主办，总台财经节目中心特别策划的2020中国汽车风云盛典的展播活动正在进行。很多消费者呢，在购买汽车之前都会在网上看一看汽车测评。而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个测评人，他不仅仅测评汽车的外观，还会把汽车拆开，对内部的机械进行详细的评价和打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拆车人薛俊峰的故事。我是薛俊峰，我叫薛俊峰，大家呢也管叫大冰块。我现在做的事儿呢，是一个独立的汽车自媒体。我们的工作呢也很简单，只有两个字儿：拆车。今天呢，就到了这台全新的拆车环节了。因为我相信一点，你花的钱，你就应该得到你相应的东西。所以说，我们要把车拆开，让大家去看一看。那它的防撞梁的厚度呢，是仅仅只有1.03毫米，那五分满分得到的仅仅是1分，一些外表啊，一些试驾呀、算成25%的成绩，但是这个对于消费者而言是远远是不够的，所以说我们会拆车，剩下75%就是这些车内在本身的东西。Changes。我当时拆过的车，没数。18岁就有本了，有本就有车了。说的夸张一点，市面上面我们看到的所有车，我至少是90%我都开过。当你成为工作的时候，你就要对这个东西要多一分的敬畏在里面。啊，它的厚度呢，仅仅是sorry 啊，这块有地儿写错了吧？我们的确不是认证的机构，但是我们在一个规定条件内去测得的这100多台车，它是具有意义的。希望通过我们的努力吧，让消费者能够更理智一些。蛮酷的，真的，这个东西还是蛮酷的。好的，汇萃天下财经最新动态，今天的天下财经就到这里，感谢您收看，我是秦芳，我是周韵，请您继续关注财经频道接下来播出的其他精彩节目，明天见，再见。